高美殡仪馆年久失修，目前正在进行部分建筑物的修缮工程。高美地面代表会嘛，伫咧开会期间安排会勘去现场看施工的情形。高美殡仪馆已经使用将近30年的时间，部分建筑物设备老旧，未堪的使用。高美镇公所按3月开始进行整修工程，高美地面代表会也特别伫开会期间安排到现场视察施工进度。老骨长吼，讲起来何必讲讲说，即个那是要何必定一个面啊？啊，了解起来实在讲啊，对何必吼，即个无好好来整理吼，实在是真搞笑啦！我讲，即个环境啦，啊，做啊里头垃圾啦，起码在两边要干到路面俩，路面先做做吼，后日做起来再看要安怎甲改善，环境四季拢爱搁整理啦。那个树啊啦，吼，四边的环境啦。修剪跟那个啦。咱这下这样做草坪哦，你这嘛有土堆叠呀，哎，较屌啊，咱这种做草坪。河美地民代表会主席林金金表示，河美殡仪馆四周围环境真正需要好好规划改善。既然要做，就做好。伊也指出，参详是邻近的彰化市、新港乡，拢已经把环境弄甲真清幽，何必也应该爱做甲安尼，把环境设备弄好，加上现代化设施，提升何必殡葬服务品质。对彰化新闻也访问何必采访报道。